冒险家们，欢迎来到晨曦酒庄，我是邀请你们来这里的女仆长艾德琳。谢谢你邀请我们来。你就是艾德琳？很好，赐予你与皇女同享下午茶的荣耀。艾德琳女士，感谢你邀请我的主人断罪的皇女菲谢尔以及我。哦，好了好了，自报家门到此为止吧，你们的头衔都太长了。哎呀，是这么有来头的冒险家吗？洁白的小使徒，你竟敢打断皇女的外交谈话。事实上，晨曦酒庄有位名叫哈特曼的工人被卷入了清泉镇的陨石危机。我听说几位帮着清理了附近的陨石，托你们的福，哈特曼已经醒来了，于情于理我都应当请你们过来喝杯茶。此外还有一些想要麻烦各位的事。艾德琳小姐太客气了，我们只是做了冒险家的分内事而已。恩着你，为本皇女的恩泽尽情顶礼，喜悦吧，无知辉光将在清泉小镇永恒闪烁。奥兹，你先不要翻译，让我猜猜。他的意思是不用谢。泰蒙阁下果真善解人意，这么快就参透了小姐的风格。我们晨曦酒庄的产业横跨蒙德离月两地，有些工人需要来回送货，一走就是好几天。其中有两位原定昨天回来，但到现在也还没跟我联系，我担心他们是不是因为这次事件困在哪里了。最近酒庄里人手不足，我也抽不开身，只能厚着脸皮请各位帮忙了。原来是这样，不用担心，找人我们很在行。那太好了，从离月回来一定会经过石门，几位可以去打听一番。运货用的马车一共有两辆，工人的名字是弗里茨和本。我们在找两辆蒙德的马车，上头放满了酒，你有见过吗？我想想，似乎这样啊，那我们再问问。哼，你好，请问你有见过来自蒙德的商队吗？运酒的那种。我眼睛不好，你找别人再问问吧。好，好吧。山月常在，但红颜易消。你好，我们在找两辆蒙德的马车，你有见过吗？蒙德的马车？之前好像有一辆，从……真的吗？往哪个方向走的？我想想啊，应该是往蒙德那个方向。非常感谢，我们这就过去。
回应我吧。天哪，吓死我了、谢谢你们，要不是你们刚好路过，我恐怕已经死了。你是本还是弗里茨？我是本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我们受艾德琳小姐要求，特意赶来救助你。哦，看来是路上耽误太久，让她担心了。各位，弗里茨的货车被陨石砸坏了，还停在迪花州到石门那条大路上。我们说好，我先把货运回去，再带人来接他。没想到半路冒出这么多怪物，耽搁这么久，也不知道弗里兹怎么样了。我担心他也遇上同样的麻烦，你们能救救他吗？迪花洲到石门的路上，对吧？包在我们身上。引路，断罪之眼正微微刺痛。地上这个人是睡着了吗？恐怕是的，我用了很多办法也没能叫醒他。看来他也摸了这里的陨石。是说车上那块石头吗？不必担心，我用法术处理掉了。你刚才说也的意思是你们见过其他陷入沉睡的人？本皇女的断罪之眼亲眼见证了梦魇从魔骸之谷涌出，清泉镇居民深受其害，正在痛苦中辗转。如您所见，我们刚从其他地方过来，蒙德也有不少人长睡不醒，症状和这位先生一模一样。这样啊，看来陨石造成的影响不小。看打扮，这个人就是晨曦酒庄的工人，我们已经见过本了，那他就是弗里茨吧。工人的衣着可没有太多特征，派蒙阁下眼力真好。我的记性比眼力更好，不过确实是没什么特征呢，尤其对比身旁这位。我吗？是啊，我还是头一次见到你这种打扮呢。我是来自盗窃的弗浪人，刚才我正在救助地上这位先生，你们就出现了。几位是在调查陨石事件吗？我们是受人所托。我乃断罪的皇女菲谢尔，应民众的呼唤挺身而出。我是小姐的眷属夜鸦奥兹。我是西方骑士团荣誉骑士最好的朋友派蒙。哦，那你就是西风骑士团的荣誉骑士了。皇女已经出征，期待吧，昭告命运的圣才之雷将会肃清这卷邪灾厄的噩梦之种。你别介意，他就是这个风格。各位，发生什么事了吗？
千眼君，来得正好，这里有睡着的人。啊，既然有千眼君，这里就不需要我了。很高兴认识你们，我还有事要办，先走一步。祝你们一切顺利，冒险家们。再见。是这样的，我们到这里找人，发现他倒在地上。感谢各位，这位患者将由我们千岩君护送至临时收容点。临时收容点？是那种大大的帐篷，旁边有人看护？啊，是的，我们在望舒客栈设立了临时收容点，集中收治陷入沉睡的患者。原来如此，明智的决定。我还是有些担心弗里茨的情况，我们过去看看吧。唉，没办法了，本皇女屈尊陪你们多走一程吧。果然，这里的情况和清泉镇差不多。冷冽的诅咒竟已蔓延至此。天空啊，你因何而愤怒？不要在人多的地方大喊大叫啦！四处打听一番，应该会有收获。站住！你们是什么人？我们受冒险家协会来调查陨石雨，可以看看他的情况吗？哦，原来是冒险家。好的。他现在做着怎样的梦呢？大概也是那个雪山的梦吧。弗里茨似乎不在这里，再打。睡着的人，苦痛的荆棘缠绕着这条灵魂。可怜的人，愿你获得宁静。获得宁静？皇女当然没有别的意思了，她衷心希望这位患者能好起来。弗里茨，你到底在哪里呀？回应，现身吧，奥兹。又是沉睡者，被罪恶之桩钉在灾难之柱上的人，太不幸了。唤醒这些人的唯一办法，便是降下圣裁之雷。皇女所言极是，清理掉各地的陨石，患者自然会醒来。奇怪，弗里茨不是被千岩君送过来了吗？怎么到处都没找到他？去问问掌柜好了。时节货不好卖啊。现身吧，奥兹。掌柜的，这里有
有没有一个蒙德工人打扮的男人？几位找的人刚被千岩君送来不久，底下帐篷有限，我已将他安置在楼上客房。等他醒来，请掌柜转告他，尽快回晨曦酒庄向艾德琳小姐报个平安。自当如此。说起这事，冒险家们，在下有个不情之请。这位先生有什么烦恼吗？尽管说吧，让本皇女知晓你的困境。听千岩军的将士们说，你们是专程过来调查陨石雨的。各位方才说的话提点了我，莫非我们的经验是清理掉陨石就能唤醒附近的人。哦，原来如此。意思是昏睡的主因就是……没错，我想委托各位的就是这件事，你们看能不能帮着把客栈附近的陨石清一清。太感谢了。贵宾光临，这边上座。是什么？这块陨石比之前的大了不少呢。